我是枫桥清水。苏州光福沿太湖公路，站在卧龙山大桥远眺，在前方那座叫鞍山的附近是光福太湖古水口。铜坑山，当地俗称乌山、乌山头，海拔不到100米。山下村落铜坑村，东滨西烟湖，北有铜坑港、铜坑桥以及通向太湖的铜坑口。古代铜坑口很宽，也就是古代光福的太湖古水道。太湖古水口狭窄，只留下通道建筑闸门，是光福太湖水利工程。光福水网贯穿4乡，纵横交错，起着引调蓄纳和吞吐的作用，形成了与京杭大运河相沟通的河网系统。太湖水经此流入西烟湖。西烟湖因地处光福镇西，故名西烟湖，又名下烟湖。旭日东升，夕阳西下，极目远眺光福塔及周围群山，构成一幅绝妙的湖山佳景。西烟湖与许光河相连，穿越虎山桥，西连铜坑港，接纳万顷浩瀚的太湖水。其四周有虎山、龟山、铜坑山、邓尉山、鞍山。太湖古水口，一座灯塔，日日夜夜坚守岗位上，给远方的航船指明方向。光福镇地处太湖边，镇内河湖港岔颇多，共有大小河道132条，其中市级河道有许光河，区级河道有目光河，镇级河道有大寨河、黄家河、上烟河、唐河4条。这些河流都属太湖的泄水河道，是千百年来自然演变和人工治理的综合产物。光福湖光山色，钟灵毓秀。眼前的太湖鞍山风景，山外有湖，湖中有山。
鞍山所处的光福湖湾，古代叫游湖，也是吴越古战场的遗址。天气晴朗，天空万里无云，微风徐徐，太湖波光粼粼。站在美丽的湖边，尽情享受大自然的无穷魅力。